肖战，你是我的偶像，我想肖战不希望我们被卷入这个泥塘。都说人眼里只看得到自己想看的真相，看到他们以偏概全。我想问，那这些打伞照呢？都是他小透明时被拍的，教养是刻在骨子里的。那有教养的人可不可以说脏话爆粗口呢？我认为没什么不可以，他在家里也是自己手搓衣服，会葛优瘫，会抱怨不用卸妆就好了。再大的光环回到家里，他也是个普通人，就算他现在累急眼了，我想也会飙几句脏话吧，这没什么不可以接受啊，一种情绪的释放而已，谁能说脏话一定都是侮辱性的呢？有时还挺幽默风趣啊，我偶尔也会跟老公亲近的朋友比比手势，他们也并没不高兴，因为那个情况下谁也没有觉得不是，是没有脏话属性的。这次的事件只能说话不逢时吧，偏偏被有心人拿出来利用，大肆评论的人谁都不是当事人，不知道当时的情况，真的不应该断章取义。况且人总是要向前看的，一个能被3000万人认可，从素人时候就给小动物捐款的人，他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结尾想用肖战的话，就让我们向着光的方向头也不回地走下去吧，呼吁大家理智爱肖战，多关注他的作品。我是飞得呼啦呼啦的小飞侠，我要成为一个更优秀的人，因为我的偶像是肖战，肖战我的偶像，欢迎留言共同探讨。